们是优渥实木竹北旗舰店的杨氏姐妹花，这位是美玲店长，这位是美丽的婉婷，谢谢。美玲店长，请问一下，今天您要推荐给大家的好商品是什么呢？我们优渥实木稳如泰山的好床架。美玲店长，其实现在我们放在橱窗口的这张床架是我自己最喜欢的一张床架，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它实在是太赞了，还有很多个是我在生活上我觉得可以介绍给客人的一个小细节，比如说像后面的这个实木的部分呢，它有一个厚厚的这个板子。那其实我平常呢在床上的时候呢，比如说我们喜欢手机，来看一下哈，手机，然后有戴眼镜的人呢也可以放。再来呢，像我晚上睡觉的时候呢，睡到一半也会口渴，这个呢也是可以放。你看我的这个杯子都放得下，你发夹拔下来对，没错，都刚好可以放上去。所以你看，就这样小小的一个不到10公分的地方，可以放这么多的东西。再来呢，像这个部分的这个背部呢，你有发觉其实它这个是我们的师傅真的是很用心在做一个弧度。那这个弧度呢，我都会跟客人讲，你可以坐上去看看。比如说我们很喜欢在床上看书的人，你看它刚好在腰部的地方是有支撑。好，然后手机的话呢，喜欢滑手机的人，你看是不是也是可以做的这样很舒服的靠在腰上？是。好，再来呢，前面呢有一个小小的这个10公分的一个脚踏的地方，像现在很多养生的概念呢，如果在下床的部分呢，其实现在有一些像中医啊，像当初冬天的时候，那医生都会跟我说，其实下床你不要直接踩在冰冰凉凉的地上，对，没错，不要脚踏那个地。对，那这个地方呢，其实就是一个养生的概念。我们下床的时候呢，就可以先踏在这个地方，好，然后再下床，让我们身体的温度呢先回温。再来，为什么这么受年轻人夫妻欢迎呢？的这张床架，原因是因为很多小朋友还小的时候，一定是跟爸妈睡在一起。那这张床架呢，它就是6尺。所以小朋友在上床的时候呢，他们个子还小，这个就是他的一个小楼梯。所以这张床架是我还蛮推荐给客户的。它的床架好商品。是这张床架呢，它是我们的 H 款。那刚刚为什么店长你刚刚有提到我们的床架它叫做稳如泰山，是怎么样的稳如泰山呢？我们待会楼上跟您做介绍。好 ，OK。再来呢，我们现在介绍的是优渥实木柚木系列的 A 款床架。那你会看得到这一款 A 款床架呢，跟刚刚那款不太一样的地方是，它这个厚度呢没有这么厚。再来呢，它的背部的地方呢是完全的平整的。那这款其实是受我们的所有的客户群呢是不挑人的。那不管是长辈，或者是年轻夫妻，还是像我这种家庭主妇，或是像我这种需要工作的妈妈们，回家没有时间打扫，所以呢，这个平面呢就直接这样子擦一擦就 OK 了。但是呢，公司现在呢有出了一个进阶版，那这个进阶版呢是以这一款的优点，然后再提升。那我们请我们的美玲店长介绍。美玲店长，嗨。延续着刚才的那一款 A 款的床架哈，我们来让这款算是它的这个进阶版。那它的一样是床头呢，它是属于懒人一族最好的这个清洁方式的一个床头的造型。但是呢，它强化了这个边缘比较圆润的这样的质感跟那个触感，再加上它的这个9宫格的那个结构呢，让它的这个在这个三角形的这个结构的结构的加强的部分呢，让整张床的那个牢靠性就更提升。哦，这就是稳如泰山的床架。对，还有包括说我们这个水平定位，有些客户家的那个地面不是水平那个地面没有很平整的情况下呢，我们这还可以微调它的这个地面水平。那之后呢，我们来把这个床板哦，美玲店长，这个床板的话，它的材质是什么呢？这是采用我们欧德系统板材，德国进口防潮塑合板。那它的这个厚度呢，都是1.8公分，1.8公分，上面好重哦。是啊，我们2个女生还有点吃力，我常常都叫客人男生一个人他拉看都觉得说非常重，所以我有遇过一个客人100多公斤的，哇，他说他来睡的话，那这张床透抖，对，透抖。看我们2个搬不太动，你看 ，OK， 好，再来，它这个上面这样子
把它铺平的话，它就有9个透气孔。是的，很小心。哇，好，透气孔呢？有些那个阿公阿嬷呢喜欢睡平板床的，其实我们的床呢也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就可以直接睡在上面。是的，或是买一个软垫，冬天的话买个软垫就 OK 了。对对对，是，对啊，所以这样子的那个造型的这个床款呢，结构还有它的款式、清洁各方面全都到位的一张床座呢，大概就是现在消费者选择最知名度最高的一个床座，CP 值最高的一个床架。是。店长，请问一下，优沃除了有这样子木头床头片的床款之外呢，还有什么可以选择呢？太好了，接着呢，我要为各位推荐的是这款可变换床头版的床款。那它有透气皮跟布面可以做选择，颜色也很多，可以搭配着室内的装潢做全室的这个色彩的搭配。哦，所以这款的话，它的床架呢是一样，跟刚刚我们介绍这个可以扫地机进去的。哦，是，这款是可以床底下是很容易做清洁的。那结构体呢？跟刚才那是一样的，都是8只脚的结构。对，那我现在有看到这边，我们优沃实木是不是还有另一款跟它一样像是姐妹的这一款？是，它的话一样是后面的部分呢，床头片也可以做选择。那只是差在说这一款的床架呢，您看一下，它这个下面呢是有做一个收纳功能，对，它是两边都有2个抽屉，那这个抽屉的空间呢是非常大的，所以左右边加起来总共有4个抽屉。是的，好。那这2款呢，都是可以针对室内装潢或是我们全室规划，在后面的部分有做一些修饰的部分呢，可以做更换床头片的这个床款。对，另外这个转角的地方呢，是一个圆弧形的这样子的转角。有些客户呢，比如说怕去踢到脚趾头啦，撞到小腿呢，这款也是一个绝佳的选择。做修饰的。接下来呢，我们就延续刚才的那个床底下的收纳功能，来到这一款床。哇，它的收纳放大它的这个收纳功能，无论你的枕头或者是棉被，都可以在这边可以有很妥善的那个收纳空间。好，这边的话，这个收纳的大抽屉的话是2边都有，还有这个小抽屉。我有个客人啊，就跟我说，对，没有，我跟你讲吼，我到的房契地契啊，存折都唱一家，金条嘛是底家，然后床头柜压下去哦，我老公都不知道哦，所以这个超赞的。对，好，再来呢。其实呢，很多客人他都以为说我们这种有抽屉的设计，它就需要一个我们手指的一个缝隙才能够拉开它，然后一直以为这个灰尘呢其实会跑进去。可是我都跟客人讲，其实优沃的这个设计呢，其实非常贴心。你可以压压看，这底下的这个木板呢，其实它是到贴合地面的，它是灰尘进不去，但是它又有这样子的收纳功能。那抽屉的部分的把手呢也是内收，所以呢完全不会有任何的，就是小朋友啊，或是我们这样走动的地方，或是下去的时候会踢到的。好，那旁边的部分呢也都是做一个圆弧的设计。床头板的那个造型呢，就是真的是一个非常优雅的这个款式，延续着这个从这上方延续着这个弧线的这个造型，线条非常的优美。这个也是一个护腰，还有就是一个很舒适的一个坐在床上看书、聊天的一个床架。接下来为各位推荐一款结合实木的扶手跟现代感的这个沙发。实木扶手跟现代感，那现代感的话，就是这一套有什么特色？特色呢？这款从您的那个一人的这一套的话，就是可以这样子滑滚，哇，对，是这个是每个女生最喜欢的。我每次介绍客人的时候呢，女生说啊，女生最喜欢盘腿坐，然后就坐在这样子单人的一个座位上面，然后看电视，然后滑手机，超舒服的。彪形大汉也很适合，因为个子大啊，所以呢，这个慵懒的这个姿态呢，在这一款。它的这个肩颈我可以完全的释放啊，腰部这边也是有支撑哦。是。然后你看一下我们这个旁边，店长，我们这旁边的这边的这个织带设计也好特别。有很多客人说，这个跟一般外面的对实木沙发跟现代的一些的结合体比较特别的一个元素在。
这是我们一个很受欢迎的。然后布色的部分呢，我们是可以挑欧洲的麒麟布，有这么多颜色可选择。坊间的这个沙发呢，比较少有这种格子状的，对，所以它带了一点点的这个苏格兰英国的风格。是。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在另外一个场地介绍另外一套沙发喽，佛朗机。接下来我们要推荐的是佛朗机。这一套呢，其实店长我都是称它叫做变形金刚。好，它怎么变呢？来，这个呢，坐垫呢，一般外面的实木沙发呢，我们的坐垫呢，其实如果需要贵妃的话，我们都很担心，如果未来搬家，有可能就是你的贵妃的部分面左或面右，它有一个限制，所以呢，有可能都会建议客人这样用切开的方式才能够移动。可是这一套它为什么是变形金刚呢？因为它不需要动，它只要把这个软垫再加上这个下垫呢拉起来，换到店长的这个位置。上面的这个垫子呢，把它拉上来，换过来，它就是一个贵妃面右的一个沙发，所以它不管是面左或是面右，都是非常的方便哦。左 L 右 L， 任你选择。是的。好，这套还有什么特点呢？就是它后面的这个滑轨有9段式哦。所以不论呢，像我们女生呢，最喜欢这样聊天，对不对？是。最喜欢坐在沙发这样聊天，或者是有些婆妈妈。他们要求坐姿要很正，头部要靠。然后店长还有说，你遇过一个客人是壮汉，是，是这样子。对，他的这个坐姿呢，都要比较要大气一点，然后要坐，我觉得有一个这个重点，这个的重点是，它不会很软，对，不会塌陷下来，然后它是很 Q 嫩，是的，所以很多那个什么年长或是腰椎不好的，坐到这一款呢，他会觉得说。虽然是现代感，但是呢，它又可以吻合老年人的这个支撑性，是，对，所以还有加上这个，我们又多很贴心的附了一个这个腰枕。这腰枕里面呢，这个填充物呢，它不是塞棉花哦，是羽绒加丝棉，所以它特别的 Q 软，所以放在我们的腰部的地方呢，它会呢直接包覆我们的腰部，所以会跟着我们的身体的这个弧度走，然后再配上我们后面这个9段式可以做调整的，实质上是非常的舒服。OK， 肩颈真是释压，对，还可以放松，所以这个非常好用。那中间有这个小小的这个是什么？置物柜，飞机座舱哦。它这个看起来是这样可以拉的，对不对？我们可以换位置。好，那你可以这个中间的空间呢，其实非常的大，所以不论是我们放杂志啊，或者是一些平常我们需要用的充电器等等的一些空间呢，东西都放得下。再来呢，这么大一本书都放得下，而且还有这么大一个柜子呢。对，哇，好，那这个地方呢，饮料，好，手机，对，都可以放得下。我们坐沙发的时候最缺乏放饮料的位置。没错，而且呢，这个防泼水布呢，它这边又贴心的做了一个这样子的框体呢，也不容易说会有湿的一些像我们冰的饮料，现在夏天到一定都会滴得到处都是，街面都是。对，好。店长，除了这个我们现在很受欢迎的宝蓝色之外，它还有什么颜色可以选择呢？那选择来，这个是我们那个这款沙发，对，它可以提供您做选择参考的颜色，100多种，所以呢，选到您天荒地老，不管您是要大地色还是要彩虹屋，这个暖色系、冷色调都有。对，我们的这个布料呢，其实它就是防芒抗菌布、防泼水布，所以其实针对我们台北啊，就是还有就是像我们新竹区，其实它都是一个比较潮湿的气候。那台湾来讲的话，潮湿气候对，就是偏潮湿的，很适合这样的布料。好，我们所有的布都是经过安检的哦，而且一个布料的它的颜色呢不是单一的色系。其实我客人常常都会说，他怎么发觉我们的布色看起来都比较立体？因为我们每一块的色系呢，其实它都有3、4个颜色，有的还到5个颜色掺杂在里面。同一个色系。对，所以你会发觉我们整套沙发做起来它是特别的亮、特别的立体。是的 ，OK， 好。那其实如果不要布的客人希望有不同选择的话，其实也可以做成皮的哦。好，这个我们也提供皮质可以做参考。好，介绍完佛朗机，我们再去刚刚那套好玩的苏珊娜，耶，走吧。以
以上是我们杨氏姐妹花在优渥实木竹北旗舰店的为您商品推荐。今天推荐的有床架、现代沙发。如果有任何问题，欢迎留言。我们的地址是竹北市自强南路380号。另外，我们提供了免费丈量的空间规划的专线，电话是03-658-6148。拜拜。耶，这个真的超舒服的。